本视频耗时129天，横跨4个月，涉及5场演唱会，共同探讨华晨宇演唱会到底是不是国内的最高水准？为什么之前很多人在黑他，但现在大量的路人却开始喜欢他了？本期视频为你深度讲解你可能不太了解的火星演唱会。关前提醒啊，我可能会得罪很多人，但绝对会让屏幕前的你大开眼界。所以呢，涉及到的一些专业知识，我尽可能通俗的给大家讲出来。先跟大家抛一个问题啊，我们客观的探讨一下，到底什么样的演唱会才值得我们去看？重点是客观。如果抛开了个人喜好，其实很简单，这事儿的底层逻辑就是，我这张票花了钱了，但是值不值？花了钱了能看到什么？有没有被主办方割韭菜？作为每年看大量演出的专业博主，我很客观的讲，华晨宇演唱会的票价是真的低。380到1280，11年内没涨过价，这在目前一线歌手的演唱会当中，票价已经是最低了。这点上真的没得黑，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路人开始去看他演唱会的重要原因之一。反观很多腰部的歌手，没有他火，实力没有他强，但是票价却都远超于他了。这一点上你们又怎么看呢？关键还有一个很爽的点，那就是主办方从来不控票，你只要是手速快，就是第一排，简直就是行业的一股清流。作为消费者，真的能被尊重到，这一点我觉得相当重要。先不管他的现场怎么样，这样的主办方良心绝对是称得上。那么第二个问题，花了380，我能看到什么呢？我能看到的是中国演唱会史无前例的日出场和鸟巢的第一个四面台。没错，就是那个大家都刷到的几万人海边一起看日出的演唱会。当时这场演唱会官宣的时候，我都惊呆了，因为我知道筹备了3年，选址了无数，巨额资金的投入和根本无法想象的难度，只是因为呢几年前歌迷提出的这样一个想法，然后就去实现。这事儿干的真的是浪漫且酷，想法呢已经是天马行空了，敢去实现呢也是惊为天人了。关键是这事儿还干成了。我个人觉得最难的就是天气，很神奇的一点是，日出场前后几天都是阴天和暴雨，只有日出的那一刻，万里无云，太阳升起，而且光芒四射。那天在现场的时候，我就有很深的感触，我就在想，如果一个人把一件事情干到极致的时候，或许老天都会对你进行眷顾。除了乐园场呢，他的演唱会还有一种模式，那就是体育场的四面台。四面台演唱会会有什么样的好处呢？简单的讲啊，就是歌迷离得更近，观感会更好，对歌迷是绝对友好。那为什么大部分的歌手现在不去搞四面台呢？很简单啊，不想搞也不敢搞。因为真的很贵，造价上呢，你可以这样理解，你把一个面的东西搞好，跟你把4个面的东西都做好，那价格上就是天壤之别了。因为演唱会对于大部分的歌手和巡演公司来说，它其实归根结底就是一门生意，当然呢也能理解。而且四面台的演唱会呢，对于歌手和团队来说，在演出执行上、演出难度上、歌手的控场能力上，方方面面都是有极高的要求的。简单的讲，就是歌手你能不能 hold 得住也是一个问题。一旦开演呢，整个舞台都要接受的是观众360度无死角的全方位注视。所以呢，从华晨宇现有的演唱会2种模式来讲，真的都是形式上的创新，尤其是日出场，前无古人，后我看也难有来者。其实呢，我觉得演唱会从来没有一个固定的模式，不是说该怎么样去演。我觉得呢，我们国内压根儿不缺的是中国制造，而缺的永远都是中国创造。那么按照这个逻辑啊，继续往下顺，我们来聊第3个问题。说了这么多了，现场的方方面面到底怎么样呢？是不是也空有其表呢？我们先来说它的整体造价。据说乐园是日出场总价值超过了2.5个亿。而且四面台演唱会的造价也是目前体育场巡演的天花板。接下来我们分别拆开给大家盘一下，大家最在意的可能就是音响了。有专业人士专门盘过，盘的结果是鸟巢场的音响设备价值轻松过亿。四面台演唱会本身为了达到更好的音响效果，就需要更多的设备，但是它的现场仅扩音的设备就用了24组，所以在现场你会看到这里还有这里全都是音响。
而且还都是顶级品牌的旗舰型号。所以呢，现场的实际的听感简直就是一种享受。整体舞美上呢，它的舞美是由奥运加亚运双团队来操刀设计，相当复杂，而且审美极高。独特的舞台，灯光的无数，色彩的那种高级，技术的那种难度，再加上动态可追踪的全地屏和可移动可伸缩的延伸台，直接怼在你面前的时候，该怎么形容呢？视觉盛宴，行业翘楚，气吞万里如虎。随便跟大家说2个点啊，四面台演唱会今年还给大家增加了大面积的珠联屏。我一开始在想珠联屏是什么呢？后来才知道，国内首创，若隐若现。简单的讲，就是可以让现场的观众3D 的视觉效果拉满的同时，而且还很有层次，好不真实的感觉。乐园式演唱会当中呢，也采用了一项国际上的领先技术，叫大面积的镜面折射。这样说吧，不同的时间、不同的背景、不同的地点，甚至不同的天气，你在现场看到的舞美效果全都不一样，不愧是顶尖的技术团队。还有一个是重中之重的灯光。先跟大家说个数据，据我了解，华晨宇演唱会灯光的数量在5000多个以上，仅数量上呢就做到了断层式的一种领先。所以呢，在他的现场你会看到各种各样的灯光，灯光的分布不会放过现场的任何一个角落，比如这样，还有这样。关键是不仅数量多，还有各种类型可移动的灯架配合去表演。万万没让我想到的是，再结合灯柱打到灯球上的一种特殊反射原理，竟然做到了一种这样的效果。灯光上最牛的还不是以上的这些，我觉得他的现场的每一组灯好像都有自己的情绪和情感，不仅能精准的配合每一个的卡点，还能感受到灯光它自己的开心、愤怒、激动、悲伤、从容、不争，当然还有无与伦比的浪漫。其实呢，我觉得设备啊，真的只是一方面，能玩得这么高级才是关键。我一直觉得华晨宇现场的一种色彩都很高级，但是看了他舞美的渲染图以后，我才知道，原来他的团队在整个色彩的概念上，竟然用了很多的中国色，而且呢还是很有层次和渐变的中国色。不仅每一组的小灯上都有一种色彩的变化，关键是就连打在我脸上的面光都是中国色的鹅冠红加杏仁黄。对了，我之前还看到很多人在质疑华晨宇的唱功，我就这样讲吧，只要是你能正常听到声音，而且还去过他的演唱会现场，就不会有这样的质疑。当然了，这么顶级的现场有缺点吗？也有一个很大的弊端，那就是据我所知，目前国内所有的场馆用电负荷量上都满足不了。也就是说，每一场演唱会只有你自己增加发电机配电室，才能满足华晨宇演出舞台的整个用电需求，这一点上相当麻烦。所以呢，很多歌迷都在好奇，380这样的票价就可以看到这么顶级的现场，天马行空的想法，平地高楼的震撼，世界顶尖的技术，难以想象的难度，还有那种火星梦幻乐园的神秘和只要可能现场视线不良就不卖给你票的那种诚意。华晨宇的演唱会真的挣钱吗？如果以上都是演唱会外在形式的话，那我觉得华晨宇演唱会的内核才是真正可怕的。如果你去他的现场，你就会发现会有满满的中国元素和由内而发的一种中国态度。现场呢，不仅邀请了众多我国民乐的音乐家，古筝、唢呐、箫、笛子、琵琶、马头琴、八乌等这些民风乐器在现场演奏的时候，好有气势。民乐的恢宏，服装的款式，音乐的铺陈，大屏的装置，不仅呢有一弦一曲之间的浪漫，还有古代鸟兽、雕塑等这些细节融入时的震撼。这不仅是充满了文化自信的中国元素，更是自信、从容、创新且不争的一种中国态度。那么再回归到一开始我们共同探讨的那个话题，客观的讲，你们觉得这样的票价、这样的现场值得看吗？以上呢就是我对华晨宇演唱会本身的客观看法。接下来一起来聊聊我自己的主观感受。我发现华晨宇演唱会的每一场其实都不一样，小到一些用心的细节，音响、灯光、妆造都有升级，甚至每一场的演唱会还会给歌迷带来一首新歌和特别的惊喜。今年鸟巢还特别为8号的每一位歌迷都精心准备了他自己的一种礼物。同样呢，歌迷之间的素质也是相当的高啊。日出演唱会那么多人，但是演完以后现场几乎没有一丁点的垃圾，
今年我一共看了他5场演唱会，每一次遇到的歌迷都特别可爱。或许这就是一场演唱会由内而发的一种生命力，在他的现场呢，你会感觉到一切都是活的，不仅有向阳而生的一种意义，甚至连现场的灯光都会有自己的一种情绪。总的来说呢，我觉得呀，华晨宇他太真诚了。出场的时候我就说过，在他的现场呢，我没有看到任何一点对歌迷情怀的消费，我看到的呢，只有他对自己内心世界一切美好事物的描绘。如果日出场时是他和歌迷之间卧谈夜话迎晨光的相互诉说，那万里奔赴就是家人之间的这种心灵的彼此触摸。或许啊，一花一世界的这种现场是他为每一个火星人营造浪漫的满满诚意，那几万人没有越过的那条警戒线，就是他们之间相互见证的独特印记。火星演唱会呢，其实就是一个忘记烦恼的乌托邦一样，每一次现场的奔赴都是一次次他们之间情感的碰触，既有相互问好的共同期待，也有彼此拥抱时的真心依赖。或许这才是火星乐园的快乐肆意，也是欢迎回家的真正含义。欢迎回家，欢迎回家，欢迎回家。